谢灵一脉早已金盆洗手，但如今兵荒马乱，百姓食不果腹，再不取饱换粮，我们的乡亲们恐怕就要饿死了。开棺！殿下，县令魁首姜怀瑞。 当下时局，战火纷飞，乡镇受灾，民不聊生，不得已借主人家的财物救乡亲们的性命，多有得罪，还望见谅。 兄弟，此次下墓，太危险了，不为发财，只为救灾。下面生死难料，若有不愿去的，我姜怀瑞绝不责怪。是了，下面还指着咱们带宝贝换粮食的。是了，下墓。 心无妄念，心无妄念；口无妄念。
妄言。口无妄言。心口如一。心口如一。违者，神鬼共谴。违者，神鬼共谴。那边，九怪，二叔，里面没有毒气。前锋藏万宝，谢灵问乾坤，但臣念金诀，封毒过来人，八殿阎王抢生死，八方诸神避凤凰。人呢？人呢？放他！坚持住，坚持！二叔马上要到了，坚持！快走！少爷，谁在咱家门口呢？别管那么多了，快走！请问你让开！
叔，宋把头，二叔，走，找药去。药，药。我找我男人江宇，你们两个谁是？我现在没空。你就是江宇，江宇，跟我成亲。你在胡说什么？谢领江宇，我没认错。二十多年前，我爹娘上山采药救了你二叔一命，你二叔跟我俩定了娃娃亲，答应等我长大以后给我很多聘礼，八抬大轿请我进门。不信你问问你二叔。少爷，走马头快不行了，二叔。让开，二叔。二叔，坚持住，挺住，忍住，二叔。二叔，让开。走吧，走！让开！你干什么？止血！再不止血，他马上就要不行了。去找水去！去！这样只能暂时给他止血，他已经开始出现幻觉了。我要受伤的这么重，恐怕很快就要不行了。这种情况，最好马上办个红事冲冲血，把阎王小鬼都吓跑，也许人还能活过来。幸亏，走，咱们去找，去找镇上最好的大夫。这时候找了大夫也没用。你二叔这伤，就是神仙来了也活不成啊！你瞎说什么？哎，就算你二叔死了也没关系，咱们不是白事一起办，我不介意的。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要你把聘礼给我，我弟弟快饿死了，我嫁了你，拿了聘礼，我就能救我弟弟一命，我家里还能少口人吃饭。我要是拿不到聘礼，我爹娘就不会再让我进家门了。谢灵，开仓赈灾，早就没钱了。没钱了，人家等你好久了。大帅，找你做笔大生意。你知道霸王为什么会死吗？因为这一出戏里头啊，只能有他妈一个霸王。走。介绍一下，我叫张虎，东北来的，我是一个读书人呐。大帅，你费尽心思把我叫来，不会就是为了请我看戏吧？唱戏的，去陪陪他们，好吧？去，去呀！哎，不生气。啊，真说啊，前段时间听说谢灵全班人马去下了个墓，结果啊，只有他们少东家和那个护卫带着一个半死不活的总把头逃了出来。我的二叔，快带大家走啊！有胡，那总把头是你二叔吗？啊，当初我带着找他合作的诚意，他就是不搭理我。这属于什么呀？这叫给脸不要脸。看我这，要枪有枪，要人有人，兄弟们，是不是？是。你说你二叔啥也不是。哎哎哎。
哎，大帅，我二叔身体抱恙，恕我不能远行，告辞。将军，我们来救你了。你们怎么来了？大帅，你现在是什么意思？兄弟，我们呢知道你有个本事，就是在这墓里啊能向小鬼问路，所以我们就想啊请你来跟我们走一趟。你看你们有本事，我们有枪炮，咱们俩合作呀那肯定能找到宝贝，不是？我说了我哪儿都不去，要就现在打死我，要就放我们三个人走。走。我是一个读书人呐，别看清他是谁。二叔，二叔。别动手。对，听少东家的话。你二叔啊，二叔哎，您说你都这个德行了，还不如让我早点送你上路，好让他能出去给我待两天。我觉着吧，这叫公平交易。在乎啊，哎呀，我觉得你不是那么冷血的一个人。万事好商量。怕了？哎呀，我去，我去。大妈，有集合队伍，你带路。嘚儿，哎呀，你还躲！齐队长，走，走，走，炼制长生不老药之地，供奉仪式以三千童子作为引子。奇怪，咱们之前的人去哪儿了？这些假人身上挂的金锁，应该是某种贡品，以示慰藉。真的？大妈，哎哎哎，
挨个拿啊，回头带你们找娘们儿。棺材上的图案是先秦巫术中用来镇压怨魂的符咒。找到金锁吗？传说终归只是传说，但这里假人的数量与墓穴的构造着实诡异。少爷，弟兄们人呢？不对劲。兄弟们，多抢点，多抢点，干什么呢？少帮主想去哪儿啊？这么着急是要回去洞房？我已经带你们下了墓，剩下的你们自己走吧。我要赶着回去救我二叔。我请你们赶紧，赶紧走。现在封你为连长，大炮连长，哟，上，上。别把烟火喷堵，救命啊！快跑，救命啊！大家快跑！小心！有息无动主无降，上刀锋线归路长。子午卯酉虎扑羊，何生何死也如盲。走开！不，快！下来，走。救命！大哥，那个虎口。数一二三四五六七，再报一遍，一二三四五六七。你们想干什么？我死了多少个兵，你们就得赔我多少个手指头。别为难一个小姑娘，要剁就剁我的。你以为我不敢呢？大帅，还要留着他们帮我们找宝贝呢。
你是个好男人，等我回去救了我弟弟，我就跟你好好过日子。等你救了你弟弟，我救了我二叔，之后再说吧。味儿啊，这么轻，看着点路。这边确实有点冲啊。这就是徐府藏长生不老药的地方。君房里，这就是徐府里的三千童子碑。徐府，您的意思是，这有可能是徐府墓？徐府墓，这不是墓。这儿还有字儿，啥意思？
回头者生，入内者死。老子被吓到了。请看，这好像是真的。哎，别动，这墓里藏有机关，别动这里的。你跟谁俩的啊？大宝，大宝，李东，开门啊！警戒！有人吗？这不他妈的没人吗？都神神叨叨的。有什么东西，尽管拿。蚊子腿也是肉。
大帅，我在这副干部。以后你叫沙僧。中。没有人，大帅，我这边也没有。这是在宋庄，那些童子手里抱着的都是嫁妆里的吉利物品，铜镜和鞋子代表童鞋到老，檀玉象征子孙满堂。嫁妆，那就是有宝贝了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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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。去，我们也看看。我也看看。江宇，江宇，别抬。不对，还少一个人，没有他。你到底是谁？我是你新娘。那你是谁呀？别忘了，我也在棺材里啊！我哪知道你是不是在耍我？是他们吗？对。就是他了。嘘，在那儿呢。你小娘们呢？他跑了，朱威。
是，都是。追！从那边想放他们走啊！我告诉你，我脸上这道疤就是你爹当年给我留下的。我告诉你，你他妈就是给他还债的。大帅，为了你，我连我爹都出卖了，我怎么会放了你要杀的人呢？你要不相信我，你就杀了我吧。哎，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我错了。哎呀，你说我怎么能不相信你呢？当年呢，你出卖你爹的时候，我好害怕呀。大帅，告诉你，狼牙山有墓的人是我。江宇要是知道了，他恨不得杀了我。我怎么会故意放他走呢？嗯，我相信你。我们一会儿去抓他们，好不好啊？少爷，快走！追！少爷，快！先走。追！主官，走啊！学校的话筒。正飞。和你媳妇儿。走啊！走。老子想抓的人还没有抓不到呢，是不是小曼？走啊！啊！大帅，大帅，走开，走开！少龙家的董卿，董卿，少龙家的董卿，你们竟然还活着！少龙家的，是啊，只有我们三个侥幸活了下来。难道我们来错地方了？人呢？you
墓主人不仅在此地炼制长生不老药，还留下了怪物，这个墓不能忘了。江云，我们走。走。我以为我们都要死在这里了，幸好射灯家的你来了。是啊，但我们回去了。回山寨吧。不行，我不能走。这儿，这儿只有那个东西，只有那个东西能救我二叔。这儿，你们都在。走走走，跟我走，跟我去救二叔。走。射灯家的，别找了，再找下去，我们全都要死在这儿。对啊，别找了，宗霸都死了。您就是我们的魁首。是啊，二叔还没死，你怎么能说这种话？少当家的，我们已经救过总把头一次了，作为兄弟问心无愧。是啊，我们也有一家老小，我们死了他们怎么办？谢岭没了总把头，还有你，你活着谢岭就有希望。不行，听我的。不行不行，你不是冬青，他不会这样说话。你们到底是谁？少当家，冬青，你们干什么？你不是很想要那些东西？只要乖乖的逃进去，就能永远得到得到留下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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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您是谁啊？我是谁并不重要，
重要的是你想得到什么，你想要财宝与安稳的生活，拿了这里的东西就要留在这里成为我的新娘。我不是你的新娘，我不是你的新娘。离开纷争乱世，永远地待在这里，不正是你所期望的吗？跟我在一起不好吗？我可以给你荣华富贵。少当家的，出来吧，不会伤害你。留下来吧，这儿多好。我听到，我要找到你了。于四辈还在潜水，乱世阻力无人不畏，上起西来牛人飞，揭露坑的人四辈。别跑了，留下来陪我。里面看到有人吗？哪有什么人，赶紧走啊！我的姐娘，快过来！你到底要去哪儿啊？江宇，快走，他过来了。外面看到东西不一样，都是幻境。你不是要金子吗？我这里有，留下来吧。信我吧，信，现在。
再跟我走。姑娘。你为什么还要活？你真以为长生存在吗？不过这里有很多宝物都可以是你的，只要留下，请无想。阿叔，开棺斩财，求财分价，那是因为我们没有选择，是吗？那这里最是，你们可以一直待在这里，留下。大帅，
死了这么多人，就他妈拿到一颗蛋。这里机关重重，别再乱跑东西了。我现在就剩三个命了，江宇兄弟，你老实告诉我，这到底是咋回事？是徐福生前炼制长生不老药的某种植物，我们闻到刺鼻气味的时候，可能就已经进入到幻觉里了。也就是从打开石门起，我们就一直在原地打转。这些蜘蛛肯定是吃了那些植物，才会变成这样。别他妈废话了，找出口啊！那刘小孩的哭声，这不是哭声，是风，是风，是风吹过石缝的声音。这风，走，走。快，少爷！
我，江云，把手给我！活着，江云，江云，你爹好好活着！江云，乱世之下无路可去，无路可回，如同诅咒。哭爹的哭爹。